欢迎回到评价音响。那今天我要介绍这个器材呢，是全球发烧友已经等待了好一段时间的一个器材。那它呢，就是这台 Auralic 的 Sirius G2.1 超级升频器。那其实前些日子呢，我们就已经有听过 Auralic G2.1 系列的3件式的数位讯源了，也就是 Aries G2.1 的数位串流转盘，那 Vega G2.1 的数位串流 DAC， 以及他们家的 Leo GX.1 的这台主时钟。那这次终于有 Sirius G2.1 可以听到，那这还蛮不错的。不过呢，我们这一次音响室里面摆的器材呢，就刚刚好少了主时钟。不过没关系，我们今天还是要来分享一下，把 Sirius G2.1 这台超级升频器加到这个系统里面的时候会是什么样子。那么我们为什么需要升频器呢？那透过升频的方式，我们可以让数位讯号在处理的时候啊，尽可能的把这些讯号处理的过程当中，那个讯噪比呢降得非常非常低，而且呢，再透过高取样的方式，可以让讯号尽可能的越贴近现实生活中波形的样子。当然，整个器材的设计呢是非常重要的。你现在纵观目前市面上所有的 DAC 晶片来说，其实他们都已经具备了非常高效能的超取样的能力，以及数位转类比的能力。那要设计一个数位讯源，不是只看晶片本身而已，那就当然就是要看整体的设计了。那这个有机会呢，我们下次再来解释。其实 upsampling 升频这个技巧呢，不是一个非常新的事情了。那我们就拿音响产品来说，早期 Sony 飞利浦在设计 One Bit 架构 DAC 的时候，那个时候应该是80-90年代的时候，他们就已经把 upsampling 这个东西呢放到设计的架构里面了。那它的设计的架构是这样子：当你输入一个44.1 16 bit 的数位讯号进去之后呢，它前前后后会进行4倍、32倍跟2倍的升频，那会得到一个11 MHz 17 bit 的资料之后，然后再把它做 1 bit 转换。那这样子一个设计的逻辑呢，其实深深的影响了之后几乎所有要做 1 bit 架构 DAC 的产品了。因为这个设计逻辑呢，真的是一个非常非常优美的逻辑架构。而现在呢，知名的 DAC 制造厂呢，像是说 ESS 跟 AKM， 他们也大量使用的升频的技巧，来达到高取样率的讯号处理跟超级低的讯噪比的目的。那我们再回顾到80-90年代那个时候要做这样的事情的时候，其实是一个非常难度非常高，而且呢会非常贵的一件事情。所以随着科技的进步，让这件事情呢就可以在一个小小的晶片里面来完成这些目的了。那现在大部分的数位讯源呢，他们都会在同一个机器里面呢，同一个电路板，然后去完成了数位讯号升频，然后数位转类比的这件事情。那如果你把目光放到 high-end 器材的时候，你就会发现，像是说 DCS、Esoteric、MSB 等等品牌呢，他们做的方式呢，会采用像是多件式，也就是有很多台机器去完成数位讯号处理这件事情，或者是说呢，用比较复杂、细致、细腻的方式呢，有多个电路板，然后去完成这些事情。那我们今天要讲的这个 Auralic Sirius G2.1 呢，它就是采取了多件式的器材设计这样子。那么整个 Auralic 的 G2.1 系列的数位讯源呢，它就是有4个器材。第一个就是 Aries G2.1 数位串流转盘，再来呢是 Vega G2.1 数位串流 DAC， 再来呢是 Leo GX.1 主时钟，在最后就是我们今天要讲的 Sirius G2.1 超级升频器了。Sirius G2.1 呢，它跟 Vega G2.1 呢长得是还蛮像的。那它们一样呢，有一个4寸的 LCD 萤幕跟一个音量旋钮。所以当你把 Sirius 跟 Vega 它们连接在一起的时候呢，你可以透过 Sirius 的音量旋钮来控制 Vega 它的讯号输出大小。而且呢，所有的 G2.1 系列的器材啊，除了它的铝合金外壳之外呢，它内部
还有铜壳的外箱来包覆着电路跟电源。那这样子的做法呢，其实是可以有效的降低外界对于器材的干扰。再来呢，我们来看它的背面。那你先不要被它的后面看起来复杂的样子呢被吓到，其实很简单，你就把它切成左右两边来看。左边呢就是数位输入的区块，右边呢就是数位输出的区块。除了 O'Reilly 它自己的 Lightning Link 之外呢 ，Sirius 也支援了 USB 同轴光纤，还有 AES EBU 的数位输入跟输出。而在 USB 输出方面呢，它有2组的输出可以使用。那么 Sirius 这台数位生命器应该放在你音响器材的什么地方呢？原则上呢，它就是放在像是 CD player 或者 CD 转盘跟你的 DAC 之间的那个角色。也就是说，如果你手边的数位串流机 CD player 或者是 CD 转盘，它有 USB 同轴光纤或者是 AES EBU 的数位输出的话，你就可以把 Sirius 跟你这些器材呢连接在一起之后，让 Sirius 去做很优质的数位转数位的讯号处理。那做完之后呢，透过数位输出，你就可以选择用 USB 光纤、同轴或 AES EBU 的方式呢，输出到你手边的 DAC 来做讯号处理就可以了。要做一个 high end 的数位讯源呢，其实真的非常不容易，要下的功夫真的非常多。那 O'Reilly 在 G2.1 系列呢，真的是下足的功夫了。O'Reilly 在硬体设计方面呢，真的是做足了功夫。它内部电源设计呢，使用了非常好的线性电源，就是要确保说在数位系统方面呢，可以吃到很稳定、很干净的电源。那除了很厚实的铝合金外壳之外，我们刚刚有讲到，它内部有一层铜壳的内箱，那就是要保护内部的电路呢不受外界干扰。那这些设计的细节啦，就可以让整体的讯号处理到讯号输出这一段呢，是可以确保说不受干扰，而且是可以非常干净纯洁的。刚刚呢，我们有提到说 Sirius G2.1 呢，它有很多组的数位输入跟输出界面，那这当然呢也包含了 O'Reilly 他们自家的 Lightning Link 这个界面了。那在规格上呢，有支援到 DXD 跟 DSD512 的界面呢，当然呢就是他们自己的 Lightning Link， 另外一个呢就是 USB。那其他的同轴光纤 AES EBU 呢，最高就是支援到192 24bit 跟 DSD 64的数位取样规格了。这个背后技术呢，靠的是 O'Reilly， 它有2个以 FPGA 晶片为基础的数位讯号处理平台，一个呢是 Tesla G1。另外一个呢就是 Proteus G2。Tesla G1 呢主要负责的是硬体控制，而 Proteus G2 呢就是专门负责数位讯号处理。那这样子分工处理的方式呢，其实是可以很有效的去降低系统的负载的。所以这不像O'Reilly 其他的产品一样，一个 Tesla G1 平台呢要搞定所有的事情。而且呢 Sirius G2.1 里面呢，它有3颗独立的时脉产生器，也就是大家俗称的时钟，分别呢负责3个部分。第一个负责数位输出，第二个呢负责给 USB 输出，那最后一个呢是要给 Proteus G2 运算平台来使用的。所以我们刚刚有讲过说 Sirius G2.0 里面啊，它有很好的电源，那它也有这些时钟，那这些设计加总起来，结果呢其实是可以有效的降低数位讯号处理过程当中可能会产生的 jitter 的问题。Sirius G2.1 呢，它主要功能当然就是做数位讯号升频了。不过呢，它另外还是有提供一个非常强大的 8-band EQ， 可以让你去使用。那你可以根据你的耳机聆听需求，跟你的音响空间的聆听需求，去做一些 EQ 上的调整。不过这边还是要跟大家提醒一下 ，EQ 它当然是个很好的辅助工具，不过它不是万灵丹，所以呢，适当的使用其实是可以提升你的聆听的感受。不过过度使用呢，其实会有一些其他的负面的影响。那这个呢，我们之后有机会呢再来好好聊一聊。那么这些相关的设定呢，可以透过2个方式来做处理。第一个呢是透过 O'Reilly 他们自己的 Lightning DS App 来设定，或者是说，如果你可以知道你的器材它的 IP 位置的话，你就可以透过 iPad、电脑或者是手机上面的网络浏览器，你就可以输入那个 IP 位置之后呢，就可以进入 O'Reilly 的设定后台去做这些设定了。那这边我就带大家来看怎么样从 Lightning DS App
来进入它的后台设定了。那这边呢，我就来示范怎么透过 Lightning DS App 来进入 O'Reilly 它的 Lightning DS 这个系统里面的后台设定了。那首先从最左边的 menu 呢，你可以看到左下角有个设定，或者英文版的话是 Settings。点了之后呢，有个媒体播放器，点进去，那你就看到目前可以使用的器材，再点它。然后最下面呢有一个更多操作选项，那你就点它。那这边语言呢，我先设定为英文好了，因为每个人对于英翻中的那个习惯可能不太一样。那因为今天我们是使用 Sirius G2.1 的生频器，所以呢，左边这边呢，我们要选的是 Processor 处理器的设定。那 Processor 这边呢，你可以选择说你要启用这个，或者不启用它，就是 Enable Resampler， 重新取样。那这边呢，最常用的东西会有一个 Filter Mode， 也就是数位滤波器，然后 Output Mode， 然后 Output 的方式，你可以选择用 Master， 那就是它的主音量旋钮控制。那有一个很好玩的东西，就是蛮重要的，其实就是 Output Frequency， 就是它的输出的取样率。你点它之后呢，其实你可以选择，你可以固定在 44.1 48K Hz， 或者移入到 DSD 512都没问题。那输出这方面呢，就是要看的，如果你的 DA 有支援到 DXD 跟 DSD 512的话呢，基本上你选到352、384跟 DSD 512是没有问题的。那如果你的 DA 没有支援到这么高的取样率的话呢，那你就可以针对你的 DA 它所支援的取样率去做设定，这样就可以了。你再往下看呢，有个 Parametric Equalizer， 那这个呢就是 EQ， 你可以选择 Enable 使用它，或者把它关掉不使用。那目前系统预设呢是开了3段，那它有提供8段的可以调整，所以你每加了一段呢，那个点就会多一颗，你就可以针对你的耳机聆听或者是空间的使用音响空间的使用需求呢去做调整。然后它还有一个 Speaker Placement， 就是喇叭的它的定位的一些那个声学上的补偿。那你要用不用呢，就依照你自己的需求去开启或关闭，那这样就可以了。我刚刚讲这些呢，都是透过 Lightning DS App 来进入这个设定的后台。那如果你知道你的器材的 IP 位置呢，你从浏览器进去看之后，你是看到一模一样的画面的。当然呢，在后台呢，你可以开启、关闭跟做更细致的一些系统设定。不过呢，如果你不想要这么复杂的话，其实你还是可以透过 Lightning DS App， 在音乐播放的过程当中呢，去做这些开启跟关闭的一些动作。那这边呢，我们就来简单的告诉大家，怎么样在音乐播放的时候呢，来开启、关闭跟一些简单的一些 Sirius G2.1 里面的一些设定。那目前我们现在在看一张专辑的一个画面里面，那这张专辑呢，我们也正在播放。那你再点左下角这个专辑封面，点开之后呢，你会看到专辑封面，然后跟它正在播放什么地方，然后音量控制。那中间那个区块呢，你可以看到它的曲目名称，然后你会第一眼会看到它目前的取样率是什么样子。那因为我目前呢已经有开启了声频了，所以你会看到它是使用精准的 filter， 然后而且是在 DSD 512的声频之下。那怎么样关闭呢？那我们在专辑封面跟这之间呢，你会看到有3个圈圈，3个小小的图示，最左边到最右边呢分别是 EQ， 中间是声频，最右边呢是喇叭的定位补偿。那我们先讲最重要的，就是声频的开或关。那如果是开启的状态之下，你会看到那个图示是蓝色的，那我们点它一下，它就关闭了。你就会立刻看到下面会变成说，它的取样率变成 44.1 32 bit 这样子的方式。那我们再点一下开启，它就立刻切换到 DSD 512 1 bit 这个模式了。那如果你点它的话呢，你会看到你可以选择的东西呢，就是它的数位滤波的模式。那在音乐播放这个界面之下呢，你只能选择的就是数位滤波模式，你没有办法去做更细致的说我要把它升频到192，或者是升频到384，你在这个画面是没有办法的。要做这些设定呢，就是一样，要回到后台。那再来呢，如果你在后台已经设定好了那些 EQ， 你要开或不开的时候呢，
当然一样，点 EQ 的那个图示，它就开启了，点一下就关掉。同样的，如果你已经有设定了喇叭的定位补偿，一样就是开关，这样子全部就可以搞定了。那如果你的空间跟你的耳机觉得说目前这样听就很 OK， 你不需要这个东西，那你就是把喇叭那个图示跟 EQ 的图示关掉，就只留下声频的功能，这样就可以了。那这个呢，就是透过 Lightning DS App 在音乐播放的时候，来快速的开启、关闭这些功能了。那在正式进入讲听感之前呢，我们要先大概讲一下我们目前聆听的系统配置。那我们这次聆听的系统配置呢，跟上一次我们在介绍我们门市网络架构的那支影片的时候呢，会有点不太一样。那在数位讯源方面呢，当然就是 Auralic 3缺1，因为我们刚刚有讲过，我们这次还缺一台主时钟。那最大的不同呢，就是我们的网络交换器从 New Prime 的 SW8 串接 Melco S100，到现在我们是用另外一台来自 Waversat System 的 W Smart Hub 来串接 Melco 的 S100。在我们的聆听环境里面啊，有没有加入 Sirius G2.1？ 最大的差异呢，就是在乐器的质地、声音的饱满度以及空间的定义。如果系统里面只有 Aries G2.1 串流机跟 Vega G2.1 DAC 的话，跟有 Sirius G2.1 这样相比之下，那只有2件事的声音表现会比较听起来会比较稍微刺激一点，那画面呢也会稍微比较往前一些，那音乐里的那些元素啊，你听的时候也会感觉说他们会比较挤在一起的那种感觉。那我们在测试的时候呢，主要用的专辑是一张叫做 Libertango 的 DSD 256的专辑，而这张专辑在录制的时候呢，是现场将 Tango 3重奏的现场演出直接录制到 Nagra 盘带里面。那再把这些盘带的内容呢，把它转录成 DSD 256以及 DXD。在经过 Sirius G2.1 升频成 DSD 512之后啊，那乐手的它的位置变得更为明确。那我觉得一件事很好，是说 Double Bass 它的低频的表现呢变得比较收敛一点，你听起来比较舒服，没有那么的冲动。那在情感表现上呢，也变得非常的好。这重点是整个 live 演出那个音乐的平衡性呢，也诠释得非常好。当你切换去 DXD 这样子取样率的时候啊，这个质感还是在的哦。不过它的声线听起来呢，会稍微比较有棱有角一点。那所以如果说你喜欢 DXD 或其他 PCM 的取样率，他们所表现的那种方式的话，然后你又想要听得稍微舒服一点，那这不用担心，因为系统内呢，它有不同的数位滤波的模式可以去调整，所以你可以去慢慢调整，说哪一个数位滤波的模式对你来说听起来是比较 OK 的。那我们通常呢会建议你用 Smooth， 也就是它如果是翻成中文叫细致，你使用这个数位滤波模式，然后再套用 PCM 或 DXD 的那种取样率的时候，你可以保留那样子的比较稍微亮一点的声线，然后还可以有一个比较听起来比较舒服的听感。其实我们蛮推荐使用 DSD 来做声频的，主要的原因是因为 DSD 它的设计特质上面呢，理论上它是能够比 PCM 更能够去描述类比波形的，所以原则上任何讯号呢，你把它转换成 DSD 讯号之后呢，它会比较顺耳，也会比较耐听。不过这个前提呢，就是你这个 upsampler 跟那个 converter 的品质要设计的好，才可以有办法把这样的特质呢好好的表现出来。不过这样的特质呢，不见得适合套用在流行乐上面，因为我觉得这就是个人口味问题的。你把 DSD 的模式呢放在流行乐上面呢，不见得每个人都一定会喜欢。例如说我们在听泰妍的新单曲 Weekend 的时候啊，我们就在 DXD 跟 DSD 的这样2个取样率之间呢，来有点挣扎吧。因为在 DXD 的声频之下，其实有保留了泰妍他声音的一个个人特质，然后在高频上面有一些延伸、一些亮度上面啊，这些 DXD 表现的方式是比 DSD 还要多一点的。那 DSD 的特质呢，就可以把泰妍声音弄得比较圆润一点。那我觉得这东西就像我刚刚讲的，就是你个人口味问题了。所以说有些时候，现代流行乐你要听的东西其实是需要一个比较刺激punch 比较够，或者是一些
特色要比较明显的东西的时候，不见得 DSD 这样子的声频方式是适合你的聆听习惯的。如果对数位讯号它的处理啊有所要求，然后也希望声音品质都可以提升的话呢，Auralic Sirius G 2.1绝对是个非常非常好的选择。那无论是它从硬体设计、软体设计方面呢，其实都做得非常到位，而且它不只是可以相容于 Auralic 自己的器材，它也相容于其他品牌的器材，所以说它在实用性上面呢也非常非常的高。有人想说，为什么要做那么多独立的器材来做这些事情呢？那其实道理其实蛮简单的。那如果你能够专心做好这么一件事情的话，那就用这个独立的器材好好把这个事情做好，把好的讯号呢送到你的 DAC， 你才可以提升你的音乐聆听的体验。在音响市场里面啊，能够好好的专心做一台声频器的品牌也不多。那 Auralic Sirius G 2.1呢，它就是在效能上面、声音方面跟价格上面呢，相对比起来是一个 CP 值其实算物有所值的一个器材了。希望今天影片呢对你来说是有点帮助的。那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呢，欢迎按赞跟分享。那如果你还没订阅我们的频道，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哦。那我们下次见，拜拜。